一个医生疑惑地看着前方，好奇的他慢慢接近黄色水晶，只见水晶慢慢裂开，接着一根触手缓缓伸了出来。看到情况不对，惊慌的医生开始逃跑，接着大量的触手从裂缝中窜了出来。医生被其中一根触手刺中，后移动不了。后面的路人见状开始逃走，但是触手速度太快，所有人都被钉在了原地。触手疯狂地向长廊涌去，所过之处无一人幸免。随后无数的触手又向大厅伸。 大厅的人们也在惊慌失措中一个个被刺，打瞌睡的大山惊醒后被吓了。这时，一根触手也盯上了，还没反应过来的大山就被直接刺中，他的大脑瞬间被刺中。这就是外星人向人类身体注入外星人的。没见过这种大场面的小美大人，只见小美就要被追上时，正好遇上老师大人，不明情况的他一同王八拳疯狂出去，不出意外还是被刺中。这时，正好赶来的大帅却意外地发现女人小美也在，就问道：“你跟我也有意思？” 小美话也没说，惊慌的向医院外面跑去。随后只见水晶缓缓的收回无数触手，神奇的是水晶慢慢的变成了开心，人们也陆续的苏醒过来，但是都像什么事都没发生一样继续着生活。另一边，大帅来到楼道捡起黑炭，他望着女儿离开的方向，若有所思起来。